人妻晋升为最美妈咪的 Sandy 吴珊如，还有露西派。哇 ，Sandy 今天超漂亮的，她跟宪哥这对妇女党联手主持的《小明星大跟班》节目，主题内容多元，探讨各种人生课题跟趣事。两个人虽然是妇女，但仍能兼顾个人风格，让节目笑声不断，同时言之有物。这也是他们继2016年获得综艺节目主持人奖之后，暌违7年再度入围。今天晚上是否能够第二度得奖，一定也是典礼的高潮啦 ，Sandy。我是Sandy吴珊如，今天换我们来 check in 了。哦，来 check in， 啊，真的超美，身材恢复超好的耶。对，我其实蛮开心的，因为今天是我生完小孩之后第一次来参加金钟奖，然后我想跟电视机前面我的儿子小初一，妈妈在这里，妈妈在这，舅舅在这里，哎，舅舅在这。当上人母之后，再回到主持界，你觉得你看事情的角度有没有什么不一样？有，就是现在真的知道时间完全不够，每一天都像在主持红毯的感觉，因为每一分每一秒都好珍贵、好重要。那心理压力很大的同时，还是希望能够把每件事情都尽量做到尽善尽美，这样尽善尽美，而且活得更有效率了。是。那之前呢，就是你赫然发现你爸爸答应你说要包给你100万，结果这个是个空头支票，在这边有没有对爸爸喊话一下？爸爸没有关系，我会得10次金钟奖，这样就有100万了。好哇，就祝你得10次哦！天哪，加油加油，大家都加油！啊，那我们来问一下，最近又有新身份的这个牛肉面小开哦，露西派。不是小开，我是牛肉面第三代传人。牛肉面第三代传人露西派，有没有什么要祝福姐姐跟爸爸的？其实他们都有入围，我整个就特别兴奋啦，啊，谁赢我都很开心。不过呢，其实我私心是非常希望小明星大跟班可以赢的哦。哦，为什么有这个私心呢？因为当时姐姐在去怀孕的时候呢，就是我去代班的，然后我就觉得我也是这主持群的一份子。不好意思，我们这个主持入围真的只有我们两个人而已。对，你只是来代班，所以没有算在。可是一人得奖，全家得奖啦。概念对不对？与有容焉。好，那今天这个重担就交给我吧，爸爸交给我，你那边先放手。对，爸爸喊话了是不是？爸爸先放手哈，交给我们Sandy跟露西派好吗？